在地人在地前要来讲南投县信义乡的东部部落，为了延续族群珍贵的传统文化，办这个布农族的社年节，希望讲部落会当平安，并且丰收，嘛讲将部落文化传承落去。金唱布农古调社年节是布农族重要祭典，其实包括这唱、编唱等等。那以前都是只是在我们的那个电视啊，或者是音响上面听到，那这一次现场临场的感觉，让我全身非常的震撼。社年节伫咧东部部落已经真侪年无正式办理，为着保护后一代放袂记哩族群传统的节气，东部社区发展协会和部落的族群共同举办社年节仪式，为自己的传统也要付出很多，才能够延续下来。虽然仪式办理的规模不大，不过重要是要让少年一代了解社年节对布农族意义。东部部落民众希望每一年会当继续举办，让珍贵传统文化伫咧部落定根传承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